今天我们来给大家介绍这一款双鸟棉拖鞋的一个织法。那这款呢，我们整体的结构呢是从鞋头起针开始往后面织的，然后呢都是以搓板针为主，只是中间呢通过换线织出这个双鸟的花样来。好，那一般来说我们的鞋头呢都是起23到25针，如果你的线比较粗，起21针也是可以的。好，开始快加针，也就是每个来回的正面或者是反面呢，左右两边同时各加1针，加到大概在51针左右的时候呢，我们就要隔一个来回加一次针，最后要加到距离我们的鞋口大概在2厘米左右的时候呢，就开始分针。那么大家在织的时候需要注意的是，我们这个织入花样呢，一般呢就是你在加了5次针以后再来织这个花样，然后根据我们的图纸。这款鞋呢它是分左右脚的，大家在织的时候呢不要把它织成同边的。好，分针以后呢，针数都是平均分配，然后呢，多余的1针呢就放在中间，然后其次呢就是我们呢这个后跟的留针方式，都是后跟呢继续慢加针，也就是隔一个来回加一次针。那么这个鞋口这个位置呢，都是每行留3针返回织，织出来最后剩3到4针的时候呢，后跟加12到16针开始，然后鞋背上隔5针减1次针，控制鞋口的一个大小。鞋口大小大概在80到90针左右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呢就不加不减圈至25圈左右，平针收尾。好，那这呢就是这款双鸟棉拖鞋的一个织法。如果大家还是有什么不清楚不明白的地方呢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图纸起针表呢一般都会附在视频的末尾。好，那这款鞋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